擦琴步是每一个演奏家不论平时练琴还是上台必备单品。我们可以在乐曲中间擦汗，我们可以垫在腿上防滑，我们也可以在弹完琴之后把手泥儿从琴弦上擦掉。如果你还没有一块专属于琵琶的擦琴布，那你真的是太 low 了。而我给同学们定的这一款擦琴布不仅有我非常漂亮的 logo， 还有四个颜色，而且前面这里防滑，擦琴弦的时候那个泥儿啊。四川贵州那边呢叫家家，东北那边呢叫村啊，江浙叫看，湖南叫慢，唰唰跟搓澡巾一样。擦后背也是非常好的，这个布很厚实，不想当擦琴布觉得浪费，买回去也可以擦擦脸，擦擦手，或者是擦一擦我们的红木家具。你喜欢哪个颜色告诉我一下，我每一个颜色都喜欢，四色一块入吧。记得点赞评论关注哦。